日头映映过端阳，疫情朔北孤不终。病毒酸肠正上重，何时平安展笑容？在家过节5月5，毋敢行踏远路途，老朽收藏做过渡，寒流杂地花烧布。过节门口来插兄，人人平安各勇行，病毒离免着惊，早日世界自由行。5日祭送好滋味，插兄拜堂走离离，老朽收藏真舒适，徛两龙船水5时。